你一般在高铁上干啥呀？看小说呀，看看电小视说。啊，你知道吗？我在高铁上基本看不了电视，因为经常会有人过来跟我搭讪。我想跟搭档，我不想跟搭档。哎呀，他妈，这个问题真的是被你回答的尴尬的一批，我真的，哎呀。也不能说经常嘛，但是真的哎呀，有过，好不你赶紧好？滚滚滚滚！在火车上更明显。哎，滚！怎么了？你们为什么？哎，你们总……哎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你们总是不相信这种事情，明明就……你知道吗？你现在在我心目中已经形象开始接近如花了，你知道吗？小姐 ，Really nigga？ 你太过分了，老姜，我再不给你好东西了。背心，背心。算了，不信算了，不信算了，你们这些人永远只愿意相信自己所相信的东西。算了，算了，算了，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受苦了，受苦了，蓝总，受苦了，蓝总。真的是，你现在都开始玷污我的想象力了，你知道吗？爱信不信，虽然有点夸大其词。自己都编不下去了吧？哎，这个小姑娘，麻烦腿搜一搜。啤酒、白酒、饮料、矿泉水啊！香烟、蒲盖、有瓜子、烤一片花生米、猪手、猪脸、猪公嘴、借光收腿啊！啊！我突然想到以前那个绿皮火车上面的盒饭，好香啊！啊，真香！哎呀。